套的话就比较中国风，比较国漫风格。哎呀，我去，兄弟，你这才是光环队，我的眼睛。这组给人一种很柔和、岁月静好的感觉。这套锦衣叫啥？系统送的仙玉和优惠券，究竟兑换什么锦衣祥瑞合适？来看看广大网友的打扮。用这几分钟时间给大家看一下，昨天啊，这个利用免费仙玉购买五开的兄弟啊，购买五开锦衣的兄弟啊，这套的话就比较中国风，比较国漫风格啊。就是这身锦衣，就这身锦衣的话，如果在斗破苍穹里的话，能当萧炎的哥哥，萧炎的弟弟，就是云南宗攻上门的时候被狂贬，就是不像主角。这组的话，你这也不是白嫖的呀，你这不算是白嫖的，你这种是土豪了，大哥啊，都是化生造型的宝宝。哎呀，我去，兄弟，你这才是光环队，我的眼睛，我见过折磨别人的，没见过折磨自己的。第一个是粉，第二个是绿啊，第三个是蓝，第四个是黄，第五个是紫，这个五开啊，五个不一样的颜色，人家这才是真正的光环啊。第二个坐姿有点不雅啊，我靠，这组五开只能说几尼台妹，叽叽叽叽叽叽，你这五只离远看了就像五只鸡，你人和宝宝都长一块了，颜色也一样，对吧？他妈像他妈两头鸟啊。再看这组五开，这组五开，我靠，老虎穿的衣服以后感觉很斯文啊，这组给人一种很柔和、岁月静好的感觉。这套锦衣叫啥？你的五开这套锦衣，我稍稍微微有点认可啊。怎么给你展示？加杯大碗865发图片啊。这老虎好像上过学，穿着西装，要是能戴个眼镜就好了。你也是鸡，刚才那个是白鸡，你是粉鸡；刚才那个是白斩鸡，你是红烧鸡啊。好看一下他的杂技团啊，这个小雪人，这个是九幽白虎，再加上恐龙啊，龙配虎啊，相当于红配绿。哇哦，五种不同颜色的龙龟，配上五种不同颜色的恐龙锦衣，有点光环的意思啊。看到五开的配置越来越个性化了啊，大家的审美提升了。兄弟们，这个有没有要截图的？截个图，截个图，截个图啊！还没买的兄弟们可以看看啊，买一下。这五组小鲸鱼骑了一个小啊，带了一个小武士的头像。到了五开这块，兄弟们的创意就等于是无穷的了。哎呀，我去，兄弟们，涂山童配战狼的坐骑，有一种美女配野兽的感觉啊！你好像驯兽师，这是动物园。还有这个兄弟，我想问你啊，69级五开能赚着钱吗？啊，骑了一个七星瓢虫啊，穿了一个小黄铜锦衣啊。这套锦衣有点塞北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老板应该是属于东北啊。纯绿色的小萝卜，跟刚才那个光环有差不多的意思啊。70级的五开，所以说70级的永动机应该是不亏的。哎呀，我去啊，骑的是小鸡，还抹个红嘴唇，你可太变态了啊！战旗。再加狼牙棒啊！你这个是白嫖来的吗？这个坐骑应该是来自于魔兽世界吧？